World is oldest clown by stat. 98. Emon Daniel. Floyd Creekmore. 代号 Creeky. 这位蒙大拿州的牧场主在去世之前还保持着最年长小丑的世界纪录。直到不久之前一个星期二，他的儿子发布了他去世的噩耗。The Creekmore 说，他的父亲于星期六晚上在 Billings 市的家中亡于心脏病的并发症。上世纪八十年代，Creeky 从牧场和建房子的工作退休后，就戴上了香蕉鼻子和橙色假发。他加入了兄弟的马戏团，他们的马戏团专门为医院募集资金。在此期间 ，Creeky 总是不吝惜时间和精力去逗乐那些患病痊愈的小朋友们。2012年，吉尼斯世界纪录正式承认时年95岁的 Creeky 为最年长的现役小丑。先前一次中风已经让他行动不便了。不过他仍然坚持每天穿上五彩外套和黄色帽子，变变魔术，耍耍戏法，去取悦看他表演的老少爷们。之后的一年，他74岁的妻子 Betty Creekmore 去世后，他停止了演出，他仍旧去参加 Shriner 兄弟马戏团的例会，不过再也没有在脸上画上小丑妆了。 Creeky 最后一次表演戏法是在他住在 Lewis Home 的朋友90岁的生日上。他先是叫一位女士把两条围巾绑在一起，然后朝观众诡异的一笑，宣布他将把围巾塞进这位女士的上衣里。接着他让两位男士分别抓住围巾的两头，尽全力拉，就这么绑在围巾上被拉了出来。人群紧接着爆发出一阵狂笑，那位女士只有紧紧抓住他的上衣。你该看看他当时的神情，他焕发了新的光彩，眼睛闪闪发亮，步伐稳健有力。对 Creekmore 上个月因为肠道感染 Creeky 住院治疗，虽然一周之后就出院了，但他并没有真的康复。他儿子说，很多人一生活得明明白白，却从没有对什么抱有真正的激情。对 Creekmore 说，小伙子他是有这份激情的，他把全部的自己都奉献了出来，